来这个桃园机场已经真久无遮尔啊闹热了，因为疫情锁国938天后，台湾的国门今仔日重新来开放，唔来迎接到国际旅客来台湾观光，国内嘛有真侪旅行团出国来游览。最透早，为桃园机场出发的第一团就是到泰国。 有人是进场进机台，讲痛甲吼2、3天前就已经困袂去，也阁有新结婚的翁仔某对这个首发团出国去度蜜月。旅游业者讲，生理会慢慢回转来，上紧明年的第二季就会讲回到疫情进前的水准。 我非常的兴奋，我2、3天都没有睡觉。2、3天没有睡觉。现场让人感受到民众欢喜心情，人家一上路免去受到居家隔离限制。飞腾机场出发的泰国团团员，下早就出发了。大概3年没有出国了，是吃海鲜啊哈。去泰国，我们当然就是想去海边，然后吃东阳贡。拢想要吃，嘛拢想要耍，不过真久无出国，敢会放袂记你登记限制。 搭飞机是200 ml 都可以带，我记成20 ml，就是有一些东西是有一点依稀完全忘记了，真的。我今天早上还忘记带那个泳衣，他还叫我说生气，就是你怎么没带？怎么没带？当结婚的翁仔某2人，趁解封紧来一撮美国旅游，同齐穿粉翁仔袖的衫，甜蜜蜜。不过出国旅游嘛是要加做一寡准备，就是带一些药品啊。 还有这个清冠1号啊，随时要快筛嘛，看有没有状况，这个也是要的。对，那第一步检查自己的动作，当然就是量耳温。我们整个应该今天的首发团应该是在1天内就完售了啊。随疫情走向开放，旅游业者看好明年第2季旅游业的景气变好。桃园机场卖高，今仔日入境游客会达9万外人。观光局卖高，伫咧10月底进前有1万外自由行游客来到台湾。 啊，会知影入境到台湾的泰国团，就随到台北龙山寺拜拜，祈求平安。巴黎亲像松山机场第一台出境航班，分别有2台，拢是9点飞去日本。不过国门顶开放，机场人流调度敢有够，防疫量能敢会当挡会起这个考验，都唔知影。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